大家好，这里是诺奇水火匠，欢迎大家。那我手上这一个呢，是一款秋膏仪，这里我打开给大家看。总共的配件就这么多。那么我拿开看一下，这个是一个充电器，充电的那个数据线。那么我们走在这里。放进去之后，这条数据线，样子。那么你们另外拿一个充电宝，在这里充电就可以了，就是这样。那当我们充完电之后呢，就把这些数据线放好。这里拆的时候要注意一下，轻轻的拔出来，就把这些放到盒子里面。那现在我重点说明一下这一个秋膏仪的一个使用方法。我们拿到这个秋膏仪之后呢，里面这些包住了，你就不要再拆了。使用方法就直接把这个开关打开就可以了。打开这边，那行，现在又打开了。打开之后呢，这里有三行的数据，一二三。其中红色这里呢，这个呢，就是我们需要显示的一个数据，就是一个高度的数据。这个第二个蓝色的 PA 呢，是一个气压，后面第三个呢就不需要管它了。也就是说，只有第一行这个红色的数据是适合你的，是你需要用到的一个数据。刚才我们看到这个屏幕已经显示了一个数值，这里1.3。那为什么我们没有动过啊？怎么没动过？为什么数值会动了？是不是？那么，其实我这个手是有温度的。手的话，触碰到这些电路板的话，你看，手触碰到这里的话，就有可能会手上的温度啊，都对这个设备产生影响。那么也就是说，如果我们需要更高准确度的话，我们的手尽量就不要触碰到这个电路板。所以这里做了一个封膜，封住它，避免手的触碰。那么这一个呢是一个气压的传感器。也就是说，我们的这个气压大小呢，主要是通过任何一点点，这里一点点的一个零件，是用来感应它的一个气压，就经过 CPU 的一个运算，才转换成一个高度。使用事项好像这个已经是有2.8米了。其实我们没有运动过啊，其实我们应该把它关掉。关掉之后呢，在使用的时候，在使用的场景一打开一下，就立刻就把它发射出去这样来使用的话会更加精准一些。那现在我模拟一下它的一个使用。首先的话，把开关打开。我们都知道，越高的地方，这个气压就越低，也就是说，气压低就高度越高，是这样的一个原理。所以现在呢，我模拟了一个，这里这个储存仓，把里面这个储存仓的一个气压降低里面的气压，来使到这个传感器感应到这个高度在上升。来看看我的手啊。好，我就放开就回归到现在的一个气压，看这里。那我现在就把屏幕当中红色这里的这个数据写出来啊，是56776.01 N 是米的意思啊，米是这个数值，也就是刚才我们就是这样子。这个是高度，这个是时间。我们刚才的话就是零，从零这里一下子就把这个气压升到这里，这个是最高点了，最高点。只要我们瞬间呢，就把这个高度变成零，零。刚才的一个操作就是模拟的一个慢慢上升到这个高度之后，我立刻就把那个气压松开，就回到这里。回到零，所以我们测量的是这个最大的一个点，是这样的一个运行过程。由于这个机器是没有储存数据的功能的，当我们关掉之后呢，这里的数据就会清零，所以我们使用的时候要把这个数据记录之后呢，再把它关掉。这样的话就关闭了。关闭的话，我们如果要测量的话，再重新把它打开，是这样的一个使用过程。